再来看到的是，根据农粮署资讯，十月中旬高丽菜的出苗量达679万株，呈现超重的紫色灯号，到十月下旬仍呈现红色灯号，也属警戒范围内。农粮署表示，这一批高丽菜采收期大约在明年的一月初，提醒农民不要超重。而统计总署也公布，今年十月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1.69%，超过3年半的新低。不过菜价有因为台风农损少涨。田间全是硕大青翠的高丽菜，菜农请来工人和大型车辆准备采收，接着要继续补种幼苗。但是根据农粮署预警资讯，十月中旬高丽菜的出苗量达到679万株，呈现超重的紫色灯号，还比近3年同期增加了15%。到十月下旬也还是红色灯号。农粮署预警高丽菜可能因为超重而价崩。它上涨期大概在2-3个月后嘛，那现在我们也是预估，就是说在2-3个月之后，这些种在田里面的这些高丽菜可能有一些盛产的情况。农粮署表示，十月下旬种植的预估在明年1月采收，如果11月还继续种，采收期将会遇上春节休市，导致供过于求。但是市井并没有强制力，只能由农民自己决定，这也让高丽菜农很忧心，就怕里作的农民也跟着种高丽菜，导致明年1到2月产量过多。因为我们排程已经要种了，就也没有办法说就啊超重就不种，因为我们农地也都是承租的啊，不种的话租金一样要缴。农民表示，现在初秋高丽菜产地价每公斤约在30元左右，但明年初采收时价格将会差很多。而主计总处也公布十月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1.69%，显示通膨情势降温，但菜价有因台风稍涨，会高一点，但是也是跟前几个大概1.7-1.8这样子差不多，不会说突然就往上跳，还没有看到那个迹象。那当然 CPI 整体 CPI 涨幅可能会稍微扩大多一点点，主要是因为再加上那个天候的影响。主计总处表示，消费者物价指数比9月回落0.13个百分点，不仅是连续2个月降到2%以下，更创3年7个月的最低纪录。不过外食族和房租持续上涨，显示外食族和租屋族的压力还是很大。记者林建生、彭焕群、陈立峰，彰化台北报道。